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本课程名称为电脑辅助设计，本课程学分数为3学分，上课总时数为3小时，授课教师为王松浩老师，授课地点为教学大楼 R 栋0203电脑教室，教学目标如下：研究用正投影法，并依 CNS 标准理论培养绘制与阅读机械零件图及组合图之能力。本课程教学内容如下：第一周课程大纲介绍，第二周开始使用 SolidWorks 软体，并搭配国家丙级电脑辅助设计公布之试题为主要教材，期中考前会教导301至305之教材。教学方法为：一、教导学生辨识纸图，其纸图如下。二、教导软体使用之功能。三、教导学生图上需注意之事项，并依图解与 PPT 教学分段教导，以利学生学习。在修课结束后，令学生拥有报考国家丙级证照之相关能力。